接下来呢，就聊一聊这个保家仙跟这个出马仙，对吧？这个保家仙跟出马仙呢，这东北人应该一般都有接触，对吧？这农村的很多家庭呢都有供奉。一般情况下是，像保家仙的话呢，是写在纸上，然后呢就贴在墙上，或者说呢用木板呀就制作一个弧光长蟒的一个牌位。当然，有的人家里呢会有那种小庙，啊，这个保家仙呢，据说是当年啊这个努尔哈赤啊封的，是努尔哈赤封的。说当时呢是有一条这个长大仙，也就是蛇仙，就救了这个努尔哈赤。于是呢，这个努尔哈赤就封了他们这个保家仙的这个名头，啊，说这个仙家真性情，搭救有缘人，保家平安乐是四海把名扬，瓜果梨桃柏，花开百姓家。而且呢，是每逢各大节日呢，家里啊一定会给些供奉啊，要上供。那这个是保家仙，保家仙呢，一般情况下呢，他是不会出来帮你办事儿，懂吧？就是说你真的你家里的人遇到什么事儿了，可能啊他会出来，就是说是帮你平掉。那么讲到这儿呢，我讲一个这么一个故事。我之前有一个同学啊，那个时候呢，就是家里也是比较有钱嘛。毕业之后呢，就回到老家这边，也是无所事事啊，就跟着一帮社会人在一起，干嘛呢？放那个高利贷。当时呢，就有人找他们借了一笔钱，但是那个人呢，就一直把这个钱就拖着不还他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呢，我那同学就社会人嘛，我靠，就找到了那个人。然后当时那个人开了一辆本田的那个雅阁的汽车啊，他们四个人就把那个本田雅阁的那个汽车，那个人的汽车给开走了。然后呢，当时呢，那个人就报警了。报警之后呢，这个警车就追那个雅阁的车。当时我朋友坐在副驾，有一个人开车，后面坐两个人。因为当时是喝酒了，车开得贼劲儿猛，警察追他们嘛，因为那有一个人身上有事儿啊，就不能被捉到。就在那个国道上啊，大概开的有140、160吧。结果呢，因为喝醉了啊，就直接给撞到了路边的那个路岩石上，然后呢飞起之后呢，又撞到了路边的这个树上，再次飞起，直接那个车头插到国道旁边人家自己家盖的那个两层的楼房，插到那个二楼，然后那个车子车头就插在那个二楼里边，车尾巴就掉在那儿，然后这个车上有四个人，开车的以及后面那两个人坐车的全都死了。我那个同学，你知道吗？只是虎口裂开了，连骨折都没有。只是这个虎口啊，裂开了，连骨折都没有。然后后来呢，我们去这个医院去看他的时候啊，就问他，我说当时这个事儿怎么来的，怎么回事？他说当时就是车飞起来了，然后呢，飞起来那一瞬间，他就用胳膊挡嘛，就挡的那一瞬间，突然间他眼前是一片白光，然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等到他再醒来的时候，就在医院里了。然后后来呢，他家里人呢就找那个当地的神仙给他看嘛，然后人家都说了，说你家里是不是供的有保家仙？他说是的，有保家仙。以前呢，说他家的老爷子呢就救过一个那个黄鼠狼，就立了一个这个黄大仙的牌位啊。人家都说了，说你这个就是你这保家仙，他保你了啊。感谢这个36的风兄弟的情书，谢谢兄弟。每次都说你同学做你同学也倒霉，那真的是我同学呀，没有办法，对吧？这个东西我们没有说去这个去编排什么的，要编排的话我就随便找一个名字了啊。这个确实是我同学，姓高啊，以前在北京吉利大学读书，这个是都是有据可查的，都是真事儿。这是保家仙的一个东西啊，这个保家仙它跟出马仙不一样，这个出马仙呢是可以出门办事儿的，那个出马仙据说啊是这个乾隆爷封的。啊，在当时呢，这个乾隆爷封了这个出马仙之后呢，是立过一个规矩，如果说你这个就是你这个山精，啊，狐黄白柳灰，如果说你要是就是包括清风仙啊，这个清风仙呢讲的是什么呢？就狐黄白柳灰，兄弟们应该知道啊，这个是狐仙，啊，这个是黄大仙，白仙就是刺猬仙啊，这个柳呢就是那个蛇仙啊，这个灰呢就是那个老鼠仙，谢谢滴滴滴的这个主语。那么还有一种叫清风仙，这个清风仙呢，指的是男鬼魂，叫清风仙。那么这个女鬼魂呢，叫做烟灵仙啊，烟灵，就是有男女之分的。
就这几种就比较常见啊，当然也有一些别的那些东西啊，就不细说。但是你要成为这个出马仙呢，你要立堂口啊，你必须，这个堂口是怎么来的？就是当时据说是乾隆爷啊说了，可以，你必须按照我的规矩啊，你把这套规矩做足了，你才是真正的这个出马仙。那么这个真正的出马仙呢，他就是说对人呢也没有危害，而且呢就帮助挺大，只不过呢他需要你帮他忙去赚取一些香火啊，赚取一些香火，就是这么来的。感谢滴滴滴的这波大主语啊，谢谢兄弟。然后这个，但是现在呢，就是有很多修炼了之后呢，就急于求成的，就没有按照乾隆爷那个规矩，就是说来成为这个，让你成为这个出马仙，成为他的弟子啊，叫出马的弟子啊。然后真正的这个出马仙，必须你找到一个有缘人之后，你要托梦干嘛？你要问他，就比如说这个叫暮雪的，对吧？做梦。就说啊，暮雪，你要不要成为我的弟子啊？我是哪座哪座山，哪个洞府的啊？就是一个名号，比如说是金花奶奶，你要不要成为我的弟子？那如果说这个暮雪呢，说我同意 ，OK， 他第一件事儿并不是说让你设堂口给他送礼啥的，并没有，第一件事儿是带这个暮雪修炼天眼，你知道吗？所有真正的出马仙，他们要修的第一步就是天眼。那么这个天眼是并不是说那种传说中的阴阳眼，或者说什么顺就是千里眼之类的东西，并不是。它这个天眼就是说让你至少你得能看到你的仙家，明白吧？让这个暮雪练的能看到那个啊，就是那个胡三太奶，或者说那个找他的人，这样你们才可以沟通啊，你们才可以沟通完了之后再进行一系列的这个东西啊，一系列的这个，比如说去看事儿啥的。那么这个出马仙呢，它也是术业有专攻的，并不是说每一个出马仙功能都非常的强啊，像超人一样都是万能的，并不是这样的。那有些出马仙呢，就会找东西；那么有些出马仙呢，可能就是他就找东西不行，他可能就是看个病、看个外症。那有些出马仙可能就是给你算未来一年、两年；有些出马仙可能会给你看十年大运，啊，有些出马仙可能就专门过阴。它每个出马仙的功能不一样。那如果说有个人告诉你我是全能的，那就基本上就是比较不靠谱啊，不靠谱。而且呢，这个出马仙的功力也并不是说是时时刻刻都很厉害的，它也是分月份的啊。就有些出马仙可能，比如说到了这个需要冬眠的那个时期呢，它可能就没那么准啊，没那么准。那可能到了春天啊，到了这个交配的季节啊，不，这个对，这个叫交流的季节。他可能就会比较准，所以这个东西有这么个说法。那么这个出马仙，感谢暮雪的皮皮虾。那么这个出马仙这个东西呢，就大致就是这样。那么有一个比较牛逼的叫什么呢？叫做群仙会圣问。这个群仙会圣问是什么呢？就比如说啊，是某个地方按照乾隆爷的规矩，真真正正的要去立这个堂口的时候，他就会来一次这样的一个群仙会。这个群仙会就厉害了。他会设这个堂口的时候呢，会把附近的一些修炼有成的那些仙儿都给请过来，然后呢就做一次那种，就是说跟他们都请过来，把地方上啊当地有头有脸的那些仙儿都请过来。请过来之后呢，就搞一次那种像类似于一个 party 一样啊，告诉他们今天我在这里立了个堂口啊，就以后希望你们给我面子啊，就这家人是我的地马，以后呢就不要搞他们，好吧，以后我的地马来办事儿，希望你们给我几分薄面。于是呢，就有这个群仙会这么一说，你知道吗？这个群仙会就很牛逼了，兄弟们，必须给你们分享一波啊！我操，贼劲儿长啊，贼劲儿长，兄弟们啊！元始通天颁法旨，布下迷局来闯关，闯过关者列仙班，共赴天庭开圣会。金花教主坐中央，银花云龙列两旁。今日来把仙堂正，天下堂口齐清理。四大家族有位者接上天庭来议事，无位草仙出修道，城隍土地把旨传。天下堂口有十万，今日清理减五成，各府各州有数额，领兵过千方成堂。四方监堂齐会审，八方使者八方查，无德无道不正堂。今
今日不封，明日封，四大家族各祖师，教会门徒多行善，怎奈现世天下乱，各路妖魔扰灵堂，今日群仙来赴会，共把天下堂口议，各家祖师齐赴会，教主点名应声道，只报封号不报名，以免世人互混淆，终南山上来八位，领头之仙胡青阳，修得万年化仙身，门徒千万遍天下，长白山上十九位，无极教主里头坐，教主封号莽无极，莽家众仙开山祖，东华山上九十位，帝君坛前把法修，各显神猴在天界，不争名来只渡人，昆仑山中五十位，狐黄长蟒皆有名，玉虚金丹化仙身，明慧警告有缘人，灵蛇岛中十一位，当家之人常莲花，方外仙岛众修仙，夺得蛇形化人身，皇家道场五龙山，共赴大会十七人，广华真人领兵至，皇家众圣随后临，圣会传下此道文，得缘之人把法传，道尽天机换善根，有缘得见接缘人啊！我操他妈，真的是溜的鸭皮啊，累的鸭皮，累的鸭皮。这个就是群仙会圣问啊，这个是群仙会圣问，兄弟们啊，就屌的鸭皮。你们呢，就是了解一下就可以了，了解一下就可以了，有点累啊，有点累。